当然呢，有更高明的呢，明明场面很危急，就这一句话两句话，很多人心里这火被点起来了。那么你这时候不仅能把这火压下去，还能顺道呢，对这个很尊贵的人呢，拍一次马屁，捧他一下子，这个可就太高了。这样的例子也有，《水浒》里头就有这么一段，就宋江啊，浔阳楼头提反诗，被奸贼黄文炳给告了，给押到牢里边。神行太保戴宗呢为救他，拿了封假书信回来，被识破了。结果戴宗、宋江一起押奔江州法场要斩。这赶紧有人送信，水泊梁山那头，晁盖领着众家兄弟来救宋江了。为什么没有当初宋江送信啊？那石碣村那伙人劫生辰纲，早就给弄起来了。所以晁盖知恩图报，才有闹江州劫法场，把宋江劫到梁山。说这回你怎么着你也得落草了吧？晁盖说要没有这个功名啊，当年我们死无葬身之地，所以这梁山之主啊，我不能当，我让给你。宋江情商很高，你想他一个不文不武个小吏，最后能干到梁山头领，那容易吗？宋江知道这时候要说接梁山头领，他势力也不大呀，身边就是戴宗、李逵这么几个人，人家那些都晁盖的人呢。所以这时候宋江知道时机，赶紧退让，哥，你折杀我了，你要这样的话，我回去我就死到江州，我就不给你上山，头领必须是大哥。就这么的，晁盖一把手，宋江二把手，这就庆贺吧。吃饭喝2杯酒，李逵这个傻了吧唧的，这愣劲儿就上来了。喝酒来劲儿了，咱们众兄弟势力这么大，干嘛还窝到梁山呢？杀奔东京汴梁城，把皇帝老人赶下去。这什么大宋朝？大宋朝，我哥哥也姓宋，宋公明啊，及时雨啊，我哥哥做了皇帝，吴用吴先生就丞相，入云龙公孙胜就国师，我们这帮人都做将军，岂不快哉？这话呀，李逵真是傻到家了，整个要拥戴宋江当皇帝，你把晁盖往哪摆？这时候晁盖这帮人脸都绿了，这小子真愣啊！这个时候，所有人目光歘就看宋江，都知道李逵不过是宋江一条狗。你看宋江怎么处理？宋江这时候勃然大怒，一拍桌子：“铁牛！”李逵小名铁牛，你这黑厮休得胡言乱语！来到此地，不可使江州那般使性。这个山寨之上，晁盖大哥是老大，诸事都听晁盖哥哥做主。你再这样，砍你项上人头，以儆后人。声色俱厉。你看这番话，一个是训斥李逵，你不要这个胡说，你给我闭嘴。再给大伙解释，李逵就这么傻了吧唧一个玩意儿，不是有意的，就是不可使江州时候的性。他在江州那时候使性都惯了，就那么傻个人，有什么办法？等于替李逵解脱，顺带拍晁盖马屁。我们到这山上来，晁盖哥哥就老大，诸事得听他的，你们谁不可做主？也都是听人晁盖，你干嘛你要？还捧晁盖一下，同时表示自己绝无二心。我围着公明哥哥，我绝对没有别的想法。所以你看他这一通化解，连消带打，把这事儿化于无形。李逵一听，再傻的人也明白，哎呀，哥哥，我错了。这要砍下我这个头来，不知何时能长出来，还是不做声，闷头喝酒便是。大伙一乐，你说这啥东西，这搞笑。这场风波就过去了，而且间接向晁盖表了忠心。兄弟，我绝无那个心思，我带的人我一定管好。所以你看，这个化解尬聊的本事非常厉害，一石三鸟，目的都达到了。所以有的时候像这种方式非常管用。当然了，这尬聊并不一定说这话冲你来，你要化解尬聊。有的时候对着别人，或者这人是你好朋友，或者你看大家因为这都冷场了，如果你这时候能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挺身而出化解尬聊，你会赢得更多人的心。你看有一年也是一个颁奖典礼，好像是作协办的吧，请的是何炅和浙江卫视那个女主持人依依，他俩主持。这时候呢，给一个男作家颁奖，这何炅就开玩笑说：“你和这个女主持人依依，你俩拥抱一下吧。”结果这男作家说句什么话呢？我呀，脸皮薄，
我不像别人似的。结果这一句话全场冷场了。为什么呢？就在这个事情发生之前，就上一个环节，一个女作家上台，完了胡歌给她颁奖，这女作家就跟胡歌拥抱了一下。你说接下来这男作家说要和依依拥抱，我脸皮薄，我干不出这事儿，那不就等于说人家女作家脸皮厚吗？你想这场面多尴尬呀！当时这何炅、依依也愣到那儿了，那不好话呢。这男作家一本正经说的，你是跟这文化人怎么开玩笑？正这时候呢，胡歌冲上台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刚才我和那位女作家拥抱，那是我脸皮厚，人家脸皮薄。我告诉人家，我说我想拥抱。胡歌把这锅给背过来了，底下人都鼓掌，为啥？化解尴尬气氛。这跟人没关系，我脸皮厚，我想跟人抱一下子。一下子大伙一笑，这场景就化开了。所以有的时候这个自我解嘲非常关键，就是你想化解尬聊呢，你先把自个儿啊身份放低，把自个儿弄得稍微显得不堪点、猥琐点，大家一乐，这事就过去了。当然，这事儿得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在开玩笑，你才能达到这个效果。所以这个自我解嘲啊，这确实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。你看，我举一个我身边发生的事儿，那一年是马季先生逝世，我们到八宝山呢送马季先生，结果呢来的群众太多，马季先生的粉丝太多，人一多呀，把我们这些反正还算生前好友晚辈吧，给冲散了，就进不去那灵堂了。说我们旁边呢有位老先生，也说相声，刘洪仪，哎，文字辈的前辈。这刘洪仪就很生气，你说这怎么能咱们都进不去呢？这把群众都挤进去了，应该门口站一个咱们行里头的人，一看是咱们先进去，别人先拦到外头，咱们先吊唁完了。这时候旁边有位演员接着话头就说了：“行啊，刘先生，等您100年之后，咱就这么办。”其实这话挺狠，你不出这主意吗？你死了就这么办，这当然也关系熟，开玩笑嘛。但这话挺狠。你死了，咱就这么办。门口站一个熟人，让行内进去，先吊唁您。你猜这个刘洪仪怎么接的？接的非常巧。说您死之后，您100年之后，咱就这么办。刘洪仪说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为什么不用？来不了这些人。这话接的太好，这叫自我解嘲。刘洪仪意思是啥？我哪有马季先生腕大呀？我哪有马季这人缘啊？马季先生一过世，人来的乌泱乌泱的，我死没那么些人来，所以还根本不用维持秩序的，那人很少。你看这话化解的，您100年之后咱就这么办，不用不用，来不了那么些人，非常高明的化解尬聊的方法。所以我说，要想化解尬聊啊，你得有这个一定的智商，一定的情商，而且呢，还得知道在什么场面之下呀，快速的判断该怎么办。具备这样的能力，你就可以云淡风轻的化解一切尬聊。当然了，要是你就是那个尬聊的制造者，不会说话，你还什么场合都想冒一嘴露一头，那对不起，神仙也救不了你。